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有些人呢听过加密货币，有些人看过这一只可爱的柴犬，也知道它是网络梗图。但你知道有一种加密货币呢，就叫做狗狗币 （Dogecoin） 吗？是 Doge， 不是 Dog 哦。不只直接用网络梗图取名啦，就连它的官方网站的自我介绍呢，也写着狗狗币是全世界柴犬最爱用的点对点数位货币。怎么看呢，都让人觉得狗狗币从一开始就没有要跟比特币之类号称要改变世界的加密货币一较高下，只是一个轻松可爱的笑话。但就是这么一个不正经的加密货币呢，最近却频频登上世界各地的新闻，因为它今年的涨幅实在太惊人。以5月6号录影之前接近800亿美金的市值来说，已经是全世界第4大加密货币了，市值几乎等同于汽车巨头福特跟社交平台推特这2间公司相加。那跟去年同期相比呢，更成长超过200倍以上。这一集呢，我们就来轻松聊聊，到底狗狗币在红什么呢？大家可以放心，不会有什么技术细节的讨论。Dogecoin 是在2013年正式发行，2位创办人都是大公司的软体工程师。其中比利·马克斯就表示，当时全世界出现一波加密货币热潮，每天都有新的币诞生，而且把自己吹捧得很厉害。但从他行内人的角度来看呢，根本都差不多。而狗狗币的诞生就是要讽刺这一种发行门槛超低、滥竽充数的市场乱象。各式各样，你有听过没听过的币都会出来一团。那很多人大概有2个月，你会狂听到那个币的名字，之后就不见。如果你有买，就算你倒霉。本身就是迷因的狗狗币呢，不只用梗图柴犬当代言人，而且发行总量一开始就定在1000亿颗，比市场上大部分的虚拟币要高，也让每一颗狗狗币的单价非常低。例如2020年，大部分时间只要0.003美元上下，甚至不到台币1毛钱。那在交易热度不高的情况下呢，前几年都被网友当成互相打赏的工具，象征意义是大于实质。那除了狗狗币相对小众的社群曾经发起送牙买加雪橇队到冬奥比赛，还有赞助纳斯卡赛车手等等小型活动之外呢，没有太多的新闻。那到了2020年尾、2021年初，狗狗币却意外爆红起来。这一方面呢，是因为今年初以来，由于金融机构对加密货币接受度提高，加密货币的整体未来被看好。另外一方面呢，也得归功于名人效应。其中呢，帮狗狗币背书最积极的就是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也很会恶搞的我们知名企业家马斯克。他在自己的 Twitter 上说：“我觉得狗狗币不错，刚刚有买啊。”大家就马斯克有买耶，发财了发财了，带我们去火星，所以就很多人就上车。很爱在推特上放话的马斯克，早在2019年就说过，狗狗币或许是他最爱的加密货币。而2020年，他用梗图宣称狗狗币风暴将会横扫金融市场。到了2021，他先是分享网络梗图，点出自己跟饶舌歌手史努比狗狗等等都是看好狗狗币的名人。接着呢，在4月1号愚人节又发推说，他创办的太空探索公司将会把狗狗币带到月球上。登月是美国投资人的网络流行语，意思就是看好某只股票或虚拟货币的行情会一飞冲天。那马斯克不止在愚人节放话，后来在4月9号、15号又是梗图连发，而也就是在这一段时间，笑话影响了现实世界。狗狗币的币值在3天内大涨5.6倍，换句话说，不少人真的把钱投进去了。一开始可能有一些是要跟风恶搞的，然后后来就是真正到一般的，怎么讲，少年股神睡公园的那些人，就是开始也加入，就看马斯克有买，我们也要买这样子。眼看市场起了反应，网友更号召散户一起串联，将4月20号封为狗狗登月日，要大家在这一天联手买进狗狗币，把每颗单价炒上1美金。尽管大家也知道啦，狗狗币的行情背后并没有真实的价值在支撑，但如果搞笑成真，那不是超好玩的吗？那直到这一天呢，努力买进狗狗币的网友跟只想趁机炒短线赚一波的投机客，一度让狗狗币的行情来到史上新高，但是呢，最终反而是暴跌了15%。
俨然成为狗狗币代言人的马斯克，在4月20号这一天保持沉默，没有任何表态，引来不少网友的怨言。不过4月底，他又再度公开表示，自己受到老牌喜剧节目周六夜现场的邀请，担任神秘嘉宾，将会在5月初播出的节目中上演一段狗狗教父的戏码，顿时又让狗狗币投资人为之疯狂，希望可以再创币值新高。那狗狗币莫名其妙成为市场热门话题，让人联想到今年引发全球关注的 GameStop 事件。虽然呢 GameStop 背后啦，主要是广大网友对这个连锁游戏零售商的怀旧情怀，还有投资散户对华尔街金融机构的不满，但共通点就是网络社群的串联力量。重点是后面的社群力量，就是把他们推上顶点。当然，光靠社群力量就会变成说，你看不到它背后的应用。因为比特币有金融机构支援了，那以太币有很多应用程式可以用了，那它就是在那里了。它有真正的怎么讲，为世界带来价值。那狗狗币就是因为很多人买，所以它就有那个价格，可是大家不知道它的价值在哪里。不论狗狗币也好，比特币也罢，区块链加密货币诞生的初衷，理论上呢是要取代看得见、摸得着的实体纸钞和硬币，希望可以被广泛应用在日常生活的各种大小交易当中，减少一些现代金融体系的风险和麻烦。例如呢，完全不需要透过银行就可以直接把币送到交易双方的户头当中。只是啊，由于加密货币不像台币、美金是法定货币，由政府国家来担保价值，所以币值的波动很大。再加上接受加密货币交易的店家还不是那么多，不论买咖啡、缴水电费都没办法用。加密货币问世以来，一直就没有真正的普及应用，主要还是停留在投资赚钱或是保值避险的角色。Ich glaube, dass Bitcoin in seiner ursprünglichen Form eher zu einem digitalen Gold wird. Ich glaube, da gibt es auch einen klaren Bedarf dafür. Und die Währung für den Alltag wird eine andere sein. 不过这个状况呢，到了2021年开始改观喽。随着第三方支付服务 PayPal、信用卡的发行组织 Visa、万事达等等传出正在想办法支援加密货币，加密货币的未来似乎是更加光明了。The trend is inexorable. I think that not just with Bitcoin, but other cryptocurrencies, stablecoins, Tether, things like that those will become transactable currencies increasingly over the next 5 years. It's not going to happen overnight. 话又说回来，本来就是以搞笑为出发点的狗狗币，在这一片热潮当中又扮演了什么角色呢？难道不就是一场泡沫而已吗？以币圈的人来看的话，泡沫就是一定会泡的嘛。你看它现在很热的东西，没有一个不会泡沫的。但是，它带来的一些技术或者是一些应用，或是甚至让大家更多人认识加密货币的世界也好，就是泡沫会过去啊，但是命会留下来。除了迷因会留下来之外，狗狗币的创办人比利·马克思在今年4月币值暴涨的时候呢，也提醒投资这种起伏剧烈的加密货币，还是要保留一点理性，不要把养家活口的钱都全部赌下去了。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如果看完这一集呢，你想要进一步了解加密货币，例如新手要有什么观念啊，怎么入门啊等等，可以点右上角的连结，看看关键评论网的小资学理财专题文章。除了虚拟货币之外呢，我们这种领死薪水的普通上班族还可以怎么样投资理财，都有非常白话文、平易近人的介绍，欢迎大家多多参考喽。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翁义顺、钟宣厚、九 man、应中豪、张宇安、炒饭小子、王俊哲、金爪机械、Jason Lin、胃酸人、明视科技有限公司、查克苏照相馆、Patty 蔡、Fuso and 宾士卡车黄蜂、01、James Lin、范设计室内设计研究室，还有 CZH。谢谢你们，谢谢。